看你的机票的票种，就是说，我们当然是买最便宜的，开玩笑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其实都是经济舱，对啊，它也根据你买的时段，比如说多少可以选，或是开放式吧，是可以选。对，虽然都是经济舱。24小时前。他有叫我们去登录那个 APP， 他就说时间到，他就会通知你。长途的我要看一下。我比较建议请教一下马军，这边水深大概多少？不一定哎，因为你看那个浅跟深，它平均深度大概只有8公尺。8公尺啊，很浅。对啊。还好，但是我一直认为8公尺很深。很深的。10米以下就要考潜水人员。是有潜水啊。有潜水，他会回来的。潜水好像有分，我也想，然后有一个是很浅的，然后我同学有好，但是说那种潜水运动会什么潜？他说氧气罩不在。
这个水太急，有一些这种溪流或者水库是它不会太厉害，它的逆滑，我这样子把它这个这样子的话，所以它也是有逆滑的，蛮一般也会有。基本上的白米饭，它可以选择。
看一下哦，那个就是左田城下桥，因为这个4万石川有很多城下桥，但最有名的是前面那个左田，它就是刻意的没有装栅栏，所以你会发现它旁边就是可以走上去哦。那如果台风天啊，或者是下大雨的时候，它是会淹上去，会盖过那个桥。哦，所以它这个有时候也会暴涨。哦，盖得很好，都没给冲倒。对啊，没有这边就是这个都很结实很久，而且好像没有发生过这边有什么大灾害过。不能出去哦。住着，像刚刚下游面还有一条，都哦，它是跳水的啦。我想说，因为在日本哦，干净的溪流很多，可是很少有人会来玩水。哦，你们很少看到日本人会出来，像这边才比较偶尔会看得到。台湾的话就会有烤肉了。对啊。郊游，那就一大堆木头，还有看板。现在有人到我。这么平还有穿做生意的都是要跳。挥手，挥手，他在跟我们挥手。跳。